在中国历史上有这样神秘的六大古墓，一个不敢挖，一个找不到，一个挖十年，一个在海里，个在山上，一个不敢挖。想必大多数人都猜到了，那就是秦始皇陵。它是世界上最大的帝王墓，据史料记载，墓宫中修建了宫殿楼阁和百官相见的位子，遍地都是奇珍异宝。墓室湾顶上是有宝石明珠，象征着天体星辰，下面是用机械灌输了水银，象征江河大海川流不息，反映了古人对死后继续生活充满了愿望。秦陵四周分布着大量陪葬坑和墓葬，已探明的有400多个，其中包括世界第八大奇迹中的兵马俑坑。现在挖掘的只是皇陵的九墓一毛，但由于技术的限制，所以导致不敢挖。找不到的墓，那就是大名鼎鼎的成吉思汗墓了。2000年美国时代杂志评选对本千年十个影响最大的人，成吉思汗荣膺榜首，他的影响力远远超过了彼得大帝、凯撒大帝、拿破仑等人。但在他死后，由于蒙古族盛行密葬，所以真正的成吉思汗陵究竟在何处始终是个谜。现如今位于内蒙古大草原上的成吉思汗陵只是他的衣冠冢。传说成吉思汗下葬时，为保密起见，曾经以上万匹战马在下葬处踏实土地，所以对于千年之后的人们来说，至今是谜。那么挖不动的墓又是谁的？这个就是武则天的乾陵。乾陵也是唐陵中唯一一座没有被盗的陵墓，据说墓内陪葬的宝藏多达500吨。什么概念？简单算一下，现在一张百元钞的重量是1.15克，那么10000就是115克，500吨的话，单位换算一下，就是大约435亿元人民币。就因为宝藏巨多，历史上打他主意的人不在少数。史料记载，唐朝末年，皇朝动用40万大军打算盗掘乾陵，但挖出一条40余米深的大沟，也没找到墓道口。五代时，后梁崇州节度使温韬组织军队发掘所有唐朝皇陵，无一所获。民国初年，军阀混战，盗掘古墓成风，国民党将领孙连仲以保护乾陵为幌子，命令士兵们用炸药炸了许多处地方，却没能找到墓道口。那么一座古墓挖了10年，又是谁呢？这个墓就是秦宫一号墓，它是迄今发掘的最大古墓。从1976年到1986年，考古工作者整整挖了10年，才完全挖出整个古墓，最后身世也终于大白天下。它也就是秦始皇的祖先秦景宫。古墓殉葬人数是目前发掘的最多的墓葬，仅仅一号坑就有殉葬人数186具。但是历史上秦宫大墓多次被盗掘，考古时候发现的盗洞就有247个。大墓虽遭严重盗扰，但仍出土了3000余件珍贵文物。那么在海里的墓又是谁的墓呢？它就是明朝首富富可敌国的沈万三的墓，也就是我们在电视剧里看过的沈万三传奇。传说就连朱元璋的皇宫都是沈万三出钱修建的，可见他得多有钱。那么他死后的陪葬品会很寒酸吗？绝对不会。据传说，他在死后命令家人把他葬在一片海里，就是因为怕被别人打扰，所以他的墓至今未发现。最后一个，个在山上有什么特别呢？这座山其实是洛阳的邙山，这里有中国最大的墓葬群，是中国埋葬帝王最多的地方。从东周到后唐等朝代，几十个帝王的陵墓及数以千计的皇族、大臣、将士的陪葬墓。此外，还有散布在邙山各处的名人贵族墓群。在这个面积仅为75平方公里的山上，大型的封土墓就有970多座，古墓葬更会有数十万之多。古语有云：“生在苏杭，葬在北邙。”可见邙山在古人心中就是下葬的风水宝地。